轮胎膜广泛应用于汽车、工程机械、自行车、摩托车和飞机等轮胎的生产中。当全球轮胎模具市场正以复合年增长率4.74%的增速稳步上升，预计2030年将达162.03亿元。传统制造模式却在复杂需求面前捉襟见肘。中科玉成金属3D 打印技术掀起轮胎模具制造的变革风暴，轻松实现传统加工难以完成的复杂花纹、弧度多、角度多的轮胎模具钢片制造，可快速定制不同尺寸、形状和花纹的轮胎模具钢片，满足个性化市场需求，加速产品设计迭代。一体化、自动化设计与生产，减少了人工插钢片等工序，降低了对熟练工人的依赖，节省了大量的人力成本。实现微米级复杂轮膜复刻，沟槽尺寸与圆度偏差小于等于0.05毫米，保障模具高精度一致性，钢片质密度大于等于99.9%，强度与硬度均满足轮胎模具严苛要求。相比传统制造工艺，3D 打印减少了材料浪费和能源消耗，符合绿色制造的发展趋势，实现按需、及时生产，减少库存积压，降低库存成本和运输产生的碳排放。打印的174pH 不锈钢钢片，致密度优于99.95%，沉积态抗拉强度优于1000 MPa。优化表皮与轮廓参数后，钢片喷砂前粗糙度降至5到6微米，喷砂后粗糙度约3到4微米。通过设备光路校准与光斑补偿后，轮胎钢片成型精度提高至优于0.05毫米。通过逆向设计形成轮胎模具3D 模型，提取整模花纹及结构部分，采用小光斑、小层后精细打印。抛光后，轮胎膜面粗糙度优于 RA1.6， 花纹深度和宽度尺寸精度优于0.1毫米。其他部分采用大光斑、大层后打印，同样激光数量条件下，效率提升2到4倍，有效降低生产成本。